观众朋友大家好，关心你我家园，欢迎收看11月30号星期一的大台中新闻。台中市的新社花海今年的游客数已经突破200万人次，而台中市副市长张光尧在日前也特别前往新社花海的厂区来视察，并一一了解到这各展示区的现场运作情况，表示花海的活动推动已经10年有成了，除了可以让民众来调剂身心之外，还能够兼顾到知识的传递跟产业发展行销，而未来要将花海的成功经验也要带到2018的台中世界花博上，让活动可以办得更出色。美丽的花朵迎风摇曳，十一月初开幕的新社花海深受民众喜爱。今年的游客数已经正式突破200万人次。为让活动更加顺利，台中市副市长张光尧也一一到各展示区了解现场运作的情况。最值得推荐应该是先来感受一下，政府的用心怎样把，不是只有看漂亮，因为很多事情看花海不是只有看漂亮的，就看出到底我们农产还有什么东西。再来从产业的角度，因为我从产业出身，我也是关心说，怎样是能够促进产业的发展。当然不是每一个人都要去做生意啦，但至少除了看得很漂亮以外，能够促进产业发展，对大家的生活就有帮助嘛。今年花海节除了同样与台中国际花坛节合办，也适逢由台中市主办中台湾农业博览会，以安心农产为主题，展出中彰投山地优质的农产品，还可以透过 QR Code 掌握农产品的生产履历，让民众玩得开心，吃得安心。是大台中的展示馆，那目前我们农业局有推广我们各式的安全履历标章，那我们主要是说教导民众现在有这种产销履历的追溯条码，那现场呢有制作这个电脑，好，可以做这个扫产销履历的追溯条码呢，就可以知道是哪位农夫生产的安全农特产品。不错，这样子很资讯化，很科技啊。会特别挑有产销履历的吗？会哦，因为吃得安心呢。三大展览活动同时进行，更是让活动热闹缤纷。副市长表示，花海活动十年有成，希望能将花海的成功经验带到2018的台中世界花博，让活动办得更好。记者杨宗桓台中采访报道。